哎，今天我们远离香港的市中心的繁华，来到这里大埔小白鹿餐厅。听说这里是民歌餐厅，就是唱那些五六十年代的那些英文歌啊，那些文艺青年呢、还有的一间西餐厅，很漂亮，我们进去看一下。大埔小白鹿餐厅啊，这里呢环境进来果然比外面还要好看啊，它有一个小湖，对，这里是叫白鹿湖吗？哦，然后等一下可以去那里划船，对，那今天风特别大。然后它这里午餐大概就500块，然后有一个套餐，也可以不叫午餐，单独叫其他的东西吃也可以。我就没有叫午餐，叫了一个汤了，对。然后这是一个沙拉的餐，有一块芝士，有鸡肉，还有点无花果。然后这个是火腿，还有苹果，这两个沙拉，因为我们要减脂，而且现在不是说特别饿，所以就选择两个比较轻盈的餐啊。你们来吃的话，它这儿有汉堡包，有牛排，有很多东西可以选择。总之反正就是一个相对比较郊外的地方，然后香港的朋友就是假期啊，或者有什么纪念日啊，或者是想浪漫一下会来这里。然后我昨天听了朋友讲，今天就来这里看看，确实挺漂亮的。好，到时候有机会来这里吃吃玩玩吧。